अस्सलाम वालेकुम, 大家好 उम्मीद है आप सब खैरियत से होंगे। आप देख रहे हैं लर्न चाइनीज विद मोहम्मद इकराम। टुडे आई विल टीच यू द डिफरेंस between the Chinese accent and foreign accent because here we can differentiate some拼。今天我就是讲课关于我们的拼音的区别和老外和中国人的发音的区别了。我们在哪里错误了？那有的是我们在中国是在那边的人家，他们就是本地人说的怎么样呢？他们就是歌，那个老外呢，他们怎么说呢？他们就是说歌，可是实际上他们的就是发音是歌是中国，什么意思呢？中国就是歌，可是老外说的是中国歌，不是这个发音的，发音就是歌中国，明白了意思吗？好的，那就是有的时候他们说的中国，看看区别，中国，那有好奇怪的。那然后呢，还有另外的词呢，鸡，老外说的怎么样呢？我叫，哎呀，很尴尬呀。那就是意思是看看区别呢，叫，我叫，明白了吗？叫，你们自己知道区别是在哪里？看看，我说的是我叫马浩宇，看看你们自己知道是哪里错误的。然后呢，还有这样的有很多次呢，所以我们就是必须要看口语的区别。还有播，有的人说他们就是老外的人他们就是说的是，他们就是怎么说呢？不客气，不是这样，不客气，应该是这样写的，不，记得吗？不客气，是怎么说呢？都是错的。我也不是说的是标准的，可是我们必须要看看，我们必须要注意发音。就是我今天的是目的是区别是那个国外和中国人的就是他们的区别，老外中国人的区别有发音的，所以我们这些拼音说话的时候必须要注意一点。好，谢谢大家，再见，拜拜，अल्लाह हाफिज़, मिलते हैं नेक्स्ट वीडियो में।